美国和日本硬是没想到，事先没有任何的风声，贵客突然现身中国，王毅外长好牛啊！大家好呀，我是小莹。朋友们，大事儿，又一位贵客现身中国，而且事先没有任何风声，这是啥情况呢？7月6号中午嘛，中国刚刚成功组织了潜射战略导弹的试射，然后从6号到今天4-5天过去了，美国、日本、澳大利亚、新西兰等国还在找中国的麻烦，尤其是日本还在天天叫嚣，但中国外交部已经懒得理他们了。中国外长王毅直接去办了件大事儿。7月10号当天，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突然宣布好消息：7月10号到7月15号，受王毅外长的邀请，所罗门群岛外长霍尼普维拉访问中国，事前没有任何风声，直到10号当天，也就是所罗门群岛外长到达中国的当天，咱们中国才官宣消息。这个事儿无疑是美国和日本都没有想到的。为啥中国要在这个时候突然邀请所罗门群岛外长来访呢？因为这一次跟着美日澳新几国一起谴责中国的国家里边就包括所罗门群岛。前几天，所罗门群岛总理瓦莱就公开表示，中国是我们的好朋友，但我们反对任何国家在区域内试射洲际导弹。好几个国家都在谴责中国，为啥王毅外长不邀请别人高层来访偏偏把所罗门群岛的外长叫过来呢？这件事儿恰恰就体现了王毅外长的厉害之处。首先我们要知道的是，中所关系比较特殊嘛，所罗门群岛是一个太平洋的岛国，由6个主要岛屿和900多个小岛屿组成，全国总人口只有70多万，是世界人口最小的国家之一。但是由于中国的能源出口和这个海洋贸易都对太平洋航线有所依赖，所以呢，所罗门群岛对中国来说就非常的重要。2019年的9月份，中国才正式跟所罗门群岛建交，而后中所关系就进入了快速的发展期。到2022年的4月，中所两国正式签署双边安全合作框架协议。因为这个国家没有军队，全国只有800多名警察维持秩序，所以一遇到大灾大难或者暴力事件所罗门群岛就根本无法应对了。那么在中所签署了安全合作协议之后呢，中国就应对方的要求，派中国军警到当地去协助维持秩序救灾。这样一来，中国跟该国的关系就不是一般的铁了。不过这就把美国、日本、澳大利亚等国给急坏了。美日澳新等国也知道所罗门群岛地理位置很重要，所以多年来这些国家一直都在各种的拉拢所罗门群岛。而当中国军警出现在该国的时候，美日澳新立马就急眼了，他们站出来痛批所罗门政府，说他们不该跟中国合作。总之为了跟中国合作，所罗门政府其实是承受了不小的压力的。这一次中国海军发射战略导弹，引起了所罗门群岛高层的不满，这一下子美日等国便等着看一场好戏。他们想看着中所两国直接开撕，最好是关系彻底闹翻。但是他们没想到的是王毅外长偏偏在这个时候出手了，二话不说，直接把所罗门群岛的外长请到中国来。没错，这就是中国处理问题的态度。中国有句俗话嘛，牙齿和舌头还打架呢，对吧？有国之间有矛盾有分歧，那是很正常的事儿。既然有分歧，那咱们就面对面坐下来慢慢谈，咱们不能让亲者痛仇者快。这一次所罗门外长要在中国待6天，相信通过这一次的来访，该国一定会对中国有更深刻的了解，两国关系也能够更进一步。值得一提的是，关于导弹失事的事儿就在数小时之前，除了俄罗斯之外，又有一国站出来力挺中国了。这个国家就是印度尼西亚。目前印尼外长发言人梅文康突然站出来表示，国际法并未禁止国家拥有弹道导弹，也未禁止进行相关测试，中国有权那么做，而且中国发射前曾向有关国家发布通报，这是维护国际社会信任的重要举措。看到没有，公道自在人心到底谁有理，其实各国心里边是清楚的，只不过呢，有些国家因为惧怕美日而不敢表态而已。这一次印度尼西亚能够站出来公开力挺中国，这份情咱们领了。最后呢，是祝所罗门群岛外长在中国访问愉快更多的情况让我们持续的关注。这期节目就到这儿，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再见。